步走，高速正手，杜卡迪主打烫手。新到20年杜卡迪 V4，杜卡迪凭借着独特的微型4缸冲程水冷发动机，排量为1100cc，个性的粉色涂装，回头率爆满，彰显着杜卡迪独有的热情与个性。前后欧林斯电子可调避震，提供最佳的舒适性与操控的稳定性。